咪咪们，108只猫年终总结大会即将开始，都别睡了，集合！啊，这一年就过去了，赶紧的吧，年终总结肯定有好事儿。温泉护卫队还有谁没出来的？赶紧的！哎呀妈，我还睡着做梦，正在啃大鸡腿呢。老大召唤，使命必达。你真笨，还走楼梯，看我的！窝里的都醒醒了，今天年会咋出来这几个？其他人都干啥去了？好多新来的没什么业绩，不好意思过来，他们让我请个假。好吧，先抽查下你们的工作情况。大橘，我抓到3只大老鼠。黑猫警长，你呢？他那是小儿科，我抓了8只，我依然很低调。小梨花，你会爆虾？我抓了条大鱼。啥？终于破案了，怪不得鱼塘少了条大鱼。圆脸三花，你说说。我埋了80次粑粑，你可拉倒吧！我来闻闻你的脸有多大。我埋了150次，有80次是地上埋的。再问下去，我感觉要崩溃。行了，你们工作都很努力，晚上给你们发神秘年终奖。2025年到了，为了表彰你们的功绩，先这里增添一个野外猫爬架，好好练习鹰爪功，别让老鼠来啃猫窝。在这里，猫窝们都有各自的小工位，每只猫都奉献了自己的力量，干活全凭它们的心情。开心就少个呼噜噜，不开心就少一爪子。现在自由职业也不多，你们可得珍惜了。搞定了，旋转式的天然猫爬架已做好。哎，这边有猫上去了，让我来检查检查。旋转式的，这根支撑就是过道，两边都可以上下。新的一年当然少不了新春聊了。这边新生实习处有一只猫帮，熟悉好了就好了，会有人给你安排工作的啊。双层供暖猫窝贴了个新年大吉，你俩让让，我进去喊个话。都赶紧想想，一会儿发年终大奖，晚了可没了啊。这睡的呼呼的，每个部落都不能落下。这是3层供暖水房，挂2条小鱼儿。这边是猫猫们来的最多的地方。都搞定了，回家先给你们整点年夜饭吃，吃完饭发年终奖。他们这顿饭我拿出了家里全部的存货，罐头太多来点益生菌，以免拉稀。晚上太冷，稍微热一下，吃点温乎的。还有家里的猫猫们，这是你们的年夜饭。这几只还生了点小病，还没有完全恢复的，养在家中。这一整天没收拾，家里地上全是猫砂和猫毛，先给你们清扫一下。正好新年收到了云金祭舞的扫地机，先开箱看看这个新年礼盒，挺多好看的装饰和贴纸，有布袋，还有定制红包，都蛮可爱的。贴上装饰一下，装饰完毕就可以让扫地机开始工作了。它是带有智能语音控制的。嘿 Siri， 打扫一下客厅。平时最难打理的就是掉落在碗边的猫粮，还有猫砂盆的猫砂。临近碰上这种大片垃圾，它会主动加大吸力，停转变刷，调到15000把吸力，没扫干净还会立刻掉头复扫，就是行走的吸尘器。不仅扫得干净，拖地也不含糊。3角形拖布每分钟旋转180次，就像人挨着抹布狠狠地擦地。猫咪掉落在地上的猫罐头，抹布根本擦不掉，它一边过去就差不多了。发现没擦干净，它会回去清洗抹布，之后再来拖几次，直到干净为止。各种死角轻松拿捏，转弯倒车，甚至缝隙都能伸手进去掏干净。对于多猫家庭，机器不缠毛发是我最看重的一个点。云金祭舞这回做到了整机零缠，不仅滚刷不缠，偏刷也不缠。它是这种可活动式的边刷，卷上毛发后，头发顺着风口一下就洗净成盒。它还可以一键开启精灵托管 2.0 Pro， 先压缩烘干尘带，避免垃圾黏黏滋滋滋生细菌。又有一个3段式热水洗脱，把自己收拾得干干净净。除了这些，它的全能积攒像自动添加清洁液、地板养护液、全链路7重抑菌等等，很适合养宠家庭。朋友们都别睡了，年夜饭开始啦！就罐头管撑。新生实习处这边单独喂，这边的小猫还有点胆小，很少有猫在这喝水，这里都是结冰的。你们吃着吧，我去给你们拿年终奖，一会儿大猫窝集合。年终奖来了，红绳鸡胸肉树，迎风美味飘扬。过来领奖了啊，咪咪们！我的个乖乖，领奖别拍，我做人低调。那就远处拍个领奖。这个年终奖我还挺满意。这只直接站着领奖，最上面的不用担心领不着，中间有树木可以爬上去。要是每天都过年就好了。没领到的咪咪们都赶紧过来啊！红绳是系在树枝上的，这样猫猫们叼完肉，绳子还会留在树枝上。这边白猫俱乐部单独放1颗，小白出来了，它直接叼了1颗就走了。新年已至，部落猫猫们也将在这里迎来崭新的一年。祝视频前的小伙伴们新年快乐！